第33章第一部二，相公是个怪人。文，雪花再落，名为夫妻的两人站在那柱子两边，看着四周延绵的院落。偏过头去，苏檀儿微微低了低头，嘴角溢出一抹微笑来。其实，倒也并非是相公怪了，小时候檀儿也喜欢站在这楼上看。相公发现了没？这边的视线是最好的。他伸手朝远处指出去，那里是爹和娘住的院子，二姨娘的。爷爷的稍微被挡了些，三叔在那边，那个灯笼应该是文英那帮人在走。夜色下的苏府，一个个的区域在苏檀儿的指点下划分的明确，也有提着灯笼走动在院落间的各个人影。苏檀儿驾轻就熟的一一指了出来，片刻之后稍稍想了想，小时候妾身不住在这里的，但也常常喜欢到这里来玩，坐在这楼上看来看去，奶娘找不见我，就知道要过来这里寻了。我在上面看见奶娘过来，就常常到里面躲起来，嘻，每次都躲一个地方，奶娘笨笨的，我有一次换了个地方藏，她就找不见了，在外面换了好久。奶娘每次找过来的时候，都说上面风大，或者说要吃饭了。相公或许想不到，妾身小时候身子很好，吹吹风，根本就不会生病，喜欢像男孩子一样跑来跑去，追追打打，但是他们后来都不跟妾身玩了。至于吃饭，为什么要吃饭呢？有时候好像感觉不到饿，问奶娘，奶娘也不知道的。呵，娘亲生我的时候，爹爹说想要个男孩子继承家业，可是生下来的是个女娃，爹爹说也好，有个大家闺秀。其实妾身也不像是个大家闺秀。她养了养下巴笑起来，但那笑容之中没有什么阴影。此时的她纵然没有多深的学问，但无论容貌形质，至少在看起来像大家闺秀这一项上是毫无问题的。所以后来妾身可以自己选个院子的时候，就跟小婵他们搬到这里来了。相公可能不知道，敢搬进来那会儿，妾身是住在这边的房间里的，因为这边的视线要好些。不过后来便搬到那边去了，相公可知道是为什么吗？看不到别人，别人也看不到你吧？宁毅随口答了一句。苏檀儿沉默半晌，相公以前可有什么理想抱负吗？我呀，宁毅想了想许久以前的事情，想砌房子。这个答案显然令苏檀儿有些意外，片刻之后才道，砌房子，类似泥瓦匠们。哈哈，宁毅抬头笑了起来，没错，泥瓦匠，泥木匠之类的，差不多。这倒是未曾想过了。苏檀儿低喃一声，宁毅手指在栏杆上轻轻敲了几下，随后拿出一只洗了的松花蛋来，隔着木柱递了过去，对了，给你尝尝。鸭蛋们，下着雪，这一处回廊上从下方照射上来的光芒还是挺足的，但要分辨出鸭蛋蛋壳上些许不同的斑纹却是不行了。苏檀儿倒也不怎么介意，拿了那鸭蛋轻轻在栏杆上敲打几下，伸手慢慢的剥壳，剥了几片又停下来。我妾身小时候其实想要当个变戏法的戏子，呵，当然是这样想而已，家里年年请戏班过来表演，小时候看着好神奇，呵，老想着学会了也许会飞天遁地成了神仙，后来便也学到了一些，如同那日你教小婵的一般。相公你看，他在那边伸出左手来，雪花中皓腕晶莹，仿佛要发出光来，纤巧细长的手指上捏着他方才剥下来的几片蛋壳，随后手指轻轻摩擦着，散着荧光的尘埃自他的指尖如细线般往下散落，神奇而瑰丽。这大概是跟哪些戏子学到的秘方。表演完毕，他轻声笑了出来，有些开心。不过当然，爹爹和娘亲都不会允我去当什么戏子的。太小的时候，有些东西感觉不出来，渐渐的大了，妾身才发现爹娘都有些不开心。爹爹想要个男丁，但后来就算娶了两个姨娘，还是没能给我生出一个弟弟妹妹。有的时候，爹爹当然会觉得，可能因为这话有些不好说。苏檀儿在那边停顿了许久，方才深吸了一口气，反正从那时开始，妾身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女孩子就不能继承家业呢？她们明明什么都做得没我好，就算跑去学堂学诗文算术，妾身也扮成男孩子的打扮去了，当然会被看穿，但不管怎么样都不出去，打也不出去，骂也不出去，就一定要坐在那儿把课听完。好在是家里自己开的学堂，后来爷爷也发了话，所以现在小七那些丫头能去学堂听课，也是妾身这样讲出来的。一边说话，他一边缓缓剥着那蛋壳，这时候微微笑了笑，随即才像是发现了什么似的，咦了一声，他举起那剥了一半的松花蛋，琥珀色的蛋清与其中的花纹映着下方的灯光透出光芒来。宁毅转了个身靠在栏杆上，松花蛋可以吃。
以前从未见过这种形象的鸭蛋。苏檀儿想了想，随后才将那松花蛋送到嘴边，咬了一口，随后回到正题上。妾身知道，这些话相公或许不爱听的，男人都不爱听妇道人家说这些东西。妾身也从来不跟别人说，但是觉得这些一定要说给相公听听，哪怕相公不喜欢。檀儿也想说，檀儿并非是独断专横、跋扈霸蛮的女人。与相公相处半年，我觉得相公的性子也许能听得下这些古古怪怪的心思。檀儿将来确实想要管好苏家，但也只是这样的心情而已。檀儿与相公是夫妻，是有白首之约的，檀儿不希望相公也跟他们一样对妾身有太多芥蒂。若是他努力斟酌着词语，宁毅笑了笑，如果我真跑去当个泥瓦匠呢？苏檀儿想了想，笑道，妾身也想当个耍杂耍的呢。呵，其实宁毅从怀中拿出一张折了的宣纸，在空中挥了几下，打开递给了苏檀儿，看看这个，光线不足，那宣纸上以毛笔画了些古怪的图画，然后又有这样那样的图案，模模糊糊的一片。苏檀儿微感疑惑的忘了宁毅一样，随后拿起那图纸，就着微光仔细看了起来。这宣纸之上各种物件的样子都有些古怪，许多地方更是有些完全看不懂的线条文字，倒是与西来的波斯文、胡文有几分类似。如此看了好一会儿，苏檀儿才承认自己看不懂，抬起头来，相公这是格物。他或许看不懂图纸，却多少能猜出来这该属于什么范畴。家中是丝织起家的，众多织布机之类的图纸他自然看过，若说起来倒是难以分清楚谁更复杂。这年月如学重人文清格物，苏檀儿怎么也想不到，自己这个平日里淡泊诸多行为令人难解的相公居然在认真研究这些东西。事实上苏家也有专门研究织布机改良的人才在，但基本是当成维修工来用的，匠人手艺人在这社会的确地位低下，即便夸大一点加上格物这样的名字，旁人也不会理解。虽然到了许多年后，所谓格物致知被理解中儒学中蕴含的侧重物理学的一面，但这个时代上真正所谓格物的确是与这些关系不大的，他们探讨事物内在的规律是当成人生哲学的方向来探讨的，若是往物理发展，那便是奇巧淫技，为人不耻。不过作为一个商人又能理解匠人价值，苏檀儿对于此事显然并无成见。宁毅笑了笑，无聊的时候做做，不知道两三年会不会有成果。苏檀儿道，其实家中也有几个老师傅对这些事情有些心得的，不过他不歧视这些，但毕竟匠人地位低下，若是这个相公整天跑去跟对方聊这些，就算那几位老人家在苏家比较受尊敬，宁毅显然也会受到非议。此时欲言又止，好在宁毅也摇了摇头，并不迫切，只是自己没事时喜欢想想，倒是不知道相公画的这些到底是用来做什么的呢。宁毅顿了顿，吃的现在不好说。他望了望苏檀儿手中的物件，苏檀儿随后也注意到，这才反应过来，看着那只剩下一小半的皮蛋，莫非这个也是相公？基本上是。苏檀儿愣了半晌，随后才将那剩下的小半颗皮蛋放进嘴里，缓缓咀嚼着咽了下去。宁毅将目光望向远处的院子，苏檀儿双手撑在栏杆上，低着头也不知在想些什么。过得许久，才见他悄然笑了起来，那笑容似是有些恍然，又似是觉得自己做了些多余的事情。其实相公早就知道檀儿过来要说些什么，是吧？片刻，宁毅点了点头，大概总能猜到一些。相公不是书呆子，呵，相公在学堂讲故事是有深意的，那个倒的确是随口说的。苏檀儿不理他，望着远方继续说道，水调歌头也不是道士说的，相公是有才学的人了。可这个真没有。苏檀儿心中认定了一些东西，此时已经自说自话了，过了一阵才偏头望过来，这一次大概是提问。不过相公那天在贺府，莫非真是看穿了贺家的心思，也猜到了薛家的事情？宁毅与他对望几秒钟，若我说是，你信吗？那相公便是生而知之，檀儿这些年的经验就全然无用了。苏檀儿皱了皱鼻子，明艳地笑起来，显然自己已经找到了答案，在这一点上他其实还是很自信的，这种自信其实也有其根据。事实上在宁毅来说也并非真是猜对了，他只是碰巧因为一些残缺的信息片段而与贺家人的想法撞在了一起而已。苏檀儿能这样想，宁毅自然也没必要解释什么。相公是个怪人呢，他如此总结着。娘子也是吧，嘻，苏檀儿开心地笑起来，檀儿放心了。雪落无声，绵延了整座江宁城，
在这万千扰攘的人世间，这位于笑语之声像是在某个角落中悄然推开的新黄窗口，被这片天地温柔地拢在其中。武朝景汉七年冬季，岁月仿佛一幅隽永的画卷，大雪之中，心宁一片。宋茂所在的院落，房间里的灯火晃了晃，光影微微摇动在窗棂上，年轻的男子已经进来请了安。房屋一侧，样貌敦厚刚直的中年男子坐在桌边，一边写字，一边有一搭没一搭地与对方说着些闲话，至于说的是什么，怕是一个字都没有进到他心中去。质问自己这个舅舅的事情，苏文兴是不敢做的，此时也只得随着说些话，只希望舅舅什么时候能给句解答。不知过了过久，外面远远地传来一声钟声。宋茂放下了毛笔，抬起头来，将宣纸压好。这帖子还未写完，便回来之后再写吧。他笑着站起来，转身望向了心不在焉的外甥，随后走过去，沉默了好一阵子。文兴，你觉得要打败你谭儿妹子，执掌苏家有多难？苏文兴心中存的本是宁毅的事情，但听到这个问题，还是严肃地想了想，不敢欺瞒舅舅。谭儿妹子她的确能力出众，若她真的执掌大房，外甥一点信心都没有。这话说出来有些艰难，但在舅舅面前显然坦白才最重要。苏文兴说完，宋茂摇了摇头，拍拍他的肩膀，你想得太多了，有一件事你永远不要忘记，你谭儿妹子她只是个妇道人家。我明白，但是她做的事情确实。你们呢，为何总想要去打败她？宋茂笑了笑，苏家如今总是老太公当家，即便老太公过了身，也有老太公的兄弟，纵使旁支也有话语之权。你要想想，苏谭儿若真的执掌苏家，真正独当一面的时候，她因为女子身份在外界受到的压力才是最大的。老太公给她机会，如今让她管理事情，但毕竟还是在你大伯的羽翼之下。你觉得她在苏家受到的压力，比之她将来执掌苏家在外界受到的压力孰大孰小？苏文兴一阵迷惑，舅舅是说，呵，你们能力不需要超过她，也不需要在商场上打败她，只要她无法平平安安地接手苏家，吞掉你二房三房，或是直接压过你二房三房，这便是破局。归根结底，他只是一个妇道人家，他的能力要高出你几十倍才能做到你们能做到的事情，而你们只需要维持原状便够了。他的能力若拿不下二房三房，而仅仅是维持大房，那么老太公就绝不会把这个家交给他，因为作为一个女人，仅是这样他还担不起苏家。文兴，你们二房三房会安安分分地让他吞掉吗？苏文兴已然明白过来，此时有些兴奋，怎么可能，我等岂会坐以待毙，这简直是坐着就能赢的仗。这道理你父亲明白，你三叔也明白，但他们不会与你们明说，怕的是你们这些孩子失了斗志。你如今既已知晓其中道理，也勿要乱传，该做的事情还是要全力以赴的去做，明白了吗？宋茂拍拍他的肩，走吧，陪舅舅去与你父亲母亲叙叙旧。苏文兴点头，正要跟上，随后想起来，但是舅舅，那宁毅呢？他是谭儿妹子的夫婿，要给他捣乱的话，这岂不是最好不过的机会了？这件事，宋茂走到旁边，拿起已经凉了的醒酒茶喝了一口，在脑海中斟酌词汇，能与秦四元、康贤这等人谈笑风生的人，管他有无才学，又岂是你这等小毛头可以一语？多年官场的经验让他自动过滤掉一些东西，从不想说重话，但回头看看这外甥的样子，想起这些年毕竟是有些真感情，他还是叹了口气。这件事旁人如何去做都好，我要文兴你置身事外，无论那宁毅有否才学，你都要切记此事。他顿了顿，说出这个晚上最不想说的一句话，免得自取其辱。